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我是皇上赐婚于沈灵州，谢主隆恩。谢主隆恩。庶妹宋楚婉却现红了眼。大婚前夕，她将我迷晕，坐着我的花轿，带着我的嫁妆，浩浩荡荡替我嫁给了沈灵州。清醒后，我不依不饶，庶妹被五花大绑带回了家。替我出嫁，你也配？姐姐，这都是误会。带下去，家法伺候。昭宁，今日是你我大喜的日子，莫要因为误会坏了喜气。我们先拜堂成亲。哼，苏府不是忌惮将军府为师，就凭你羞辱亡我，你死10000次都不够。如今将军府谋逆叛国，全府已被斩首，就差你了。姐姐，当日你羞辱了我，到了下面可要好好赎罪。侯府夫人之位，我就笑纳了。哼，我不甘心，如果能重来一次。这是，我不是死了吗？这里是，这是成亲那天，我重生了。这是成亲了，就重生了。周宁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那方才上了侯府花轿的是谁？什么？有人已经替我上了花轿了。昨夜妹妹说舍不得我，给我送了一个安神包，我闻了2口就睡到了现在。是你？这，给我把他抓回来！好啊！我说呢，方才送嫁时抓着新娘子的手不放，哭得比我这个亲生母亲还伤心，我还当你是个什么好东西？原来还真是你生的小畜生！夫人说的，妾听不懂。是大小姐睡过了头，误了吉时，怎么能怪到我家婉婉头上？老爷，夫人，谢家的接亲队伍来了，已经在门口等着了。宋楚婉在哪？立刻去把人给我找出来！还能在哪？当然是在沈灵州的婚房里。这个时辰，估计都入洞房了。这母女俩当真是好算计，只不过这一世我要让你们万劫不复。哈哈，宋楚婉替换了我的身份，即便我已经醒了过来，他们也已经木已成舟。留给我的会有2条，要么咽下哑巴亏，与他2女共侍一夫，要么代替她嫁给商贾出身的谢衍之。老爷，夫人，二小姐不在房里，她的内侍嫁衣还在，轻易手续就能带走了。放肆！这谢家虽是商贾，但一直为边关输送粮草。我将宋楚婉嫁给谢衍之，对他来说也是个好归宿。你们竟敢玩这出偷龙转凤的把戏！若照你若是应了，不出明日，郑国将军嫡女嫁到商贾，谢家的事便会传遍整个京城，到时我宋家的脸就丢尽了。老爷，夫人，这怕是有什么误会。上世我在父母和哥哥的撑腰下大闹血宴，沈家碍于郑国将军府事，强行将行李一般的宋楚婉扔给我，而我不知道，这个让我掏心挖肺的女人，早就和宋楚婉无媒苟合，入台暗结，最后更是诬陷将军府谋。老爷，我在二小姐房中搜出了这些书信，都是二小姐和沈贵来往的情诗。你养的好女儿，未出阁就私通外男，简直丢尽了我将军府的脸面。老爷，谢家的人在催了，带上人随我去侯府，把那个孽女给我绑去谢家。这门婚事还轮不到她一个庶女做主。爹，算了，
妹妹和沈灵州心意相通，早在婚前就有勾结。他们罔顾圣旨，设下这么大的局来羞辱我将军府。这样的男人，女儿不想嫁，便让给妹妹吧。周宁，可你是将军府的嫡女，嫁入谢家着实是委屈你了。谢家对将军府有恩，女儿不想让爹爹为难，被人冠上忘恩负义的恶名，女儿愿意嫁给谢家。爹爹，谢家义薄云天，国难当头，挺身而出为边军将士捐赠粮草，这等气节世间少有。何况谢衍之如今已是新科状元，假以时日，定能光宗耀祖。嫁给谢衍之，女儿不委屈。宋楚婉真是不知羞耻，败类一个！一个是偷嫡女婚事，贪图富贵的庶女，一个是高风亮节，为将军府手人下嫁的嫡女，简直是云泥之别。我将军府的嫡女，岂容他沈灵州这般羞辱？别放心，这件事就算告到陛下那里，也是沈家的错。不信，一定帮你讨回来。这不是将军府嫡女宋昭宁吗？她不是新娘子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不对呀，刚才拜堂的不是宋家嫡女，又会是谁？让各位看笑话了。那个自然也是宋家的女儿，只不过是个偷嫡姐婚事的下作庶女。昭宁，你别闹了，这件事不能怪婉婉，是我刚刚喝了酒，把婉婉当成你圆了房。我知你心中气愤，但婉婉是无辜的。既然婉婉已经失身于我，我自然要负责。那你要怎么负责？今日我八抬大轿行正式礼的是他，他便是正妻。明日我会让人抬个小轿，侧面迎你进来。婉婉温柔善良，定能教得好你这娇蛮泼辣的性子。你一个落魄侯府，若不是和我定了亲，我父亲在朝堂上扶持，哪里有机会重新被皇上看见？王平侯好大的脸，过了几天好日子就忘了原来门第落魄的滋味是怎么样的，是想老夫帮你重新回忆一下。亲家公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沈老夫人觉得呢？你养的好儿子罔顾圣旨，羞辱我女儿，你觉得将军府去皇上那参上一板，你们侯府明日的太阳还能不能见上？周，你说你都干了些什么？姐姐，都是妹妹的错，是妹妹一时情难自控，才会犯下糊涂事。如今我和侯爷好事已成，你再闹下去，丢的是将军府的脸面啊！你就算不为我考虑，难道也不管将军府的名声了吗？把自己的下作无耻说成情难自控，把我的讨回公道说成不顾将军府名声，你当真是好大一张脸！哼。你的意思是你给我下药，偷了我的婚事，进了我的洞房。我要是过问一句，便是害了将军府的名声。你若是喜欢侯爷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也不是非广平侯不可。我没有，非要等圣旨下了，在我的新婚夜干这种阿杂事。到底是谁把将军府的脸面按在地上踩？难道你眼中根本没有将军府，是一心为了抢走我有的东西？我没有，我是因为真心爱慕侯爷。卑劣下作，拿真心当借口，竟干得昌门勾当，倒也看看自己的身份配不配享那荣华富贵。这要是我的女儿，直接一条白绫吊死，省了辱了门楣。广平侯吃相真是难看，既娶了风骚卖弄的庶女，还舍不得尊贵的嫡女，既要又要，当真厚颜无耻。这个逆子，还不马上跪下，和你的岳丈岳母认错道歉，并且承诺马上娶昭宁进门。母亲，我钟爱之人一直都是婉婉，这辈子非她不娶。宋昭宁跋扈善妒，根本当不起我侯府的当家主母，这个位置只能属于婉婉。他要是识趣，一个切舌头是高抬了他；他要是不识趣，就等着被全京城的人唾骂鄙弃。我看被侯府推了亲，谁还敢要他？这辈子只能剪了头发当姑子。老侯爷过世后，平庸无才的沈灵州继承侯爷之位。短短3年，他不止把皇上给差事办得稀疏，还因为心比天高，得罪了不少官员。皇上彻底放弃了广平侯府，侯府转眼落魄，被朝堂排挤，在外穷的别喝了，这是我攒的，先应急。我沈灵州这辈子要是负了昭宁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短短2年，他爬进了权力中心，却早忘了当初的誓言，如今甚至还能厚颜无耻说出让我当妾都是抬举了我的话。
一个小小的广平侯，究竟哪来的底气，屡次三番挑衅，连皇上都礼让三分的镇国将军府？要不是看在将军府的面子上，我们根本不会来参加这婚宴。看来宋昭宁伤心至极，肯定舍不得我。宋昭宁，你现在跪下给婉婉敬个主母长，我便认下了你的贱妾。往后只要你伺候好婉婉，我也不是不能给你个孩子傍身。广平侯这么大的气焰，倒是我将军府高攀不起啊！你这侯夫人之位，我的昭宁不要了。我将军府没有偷换嫡姐婚事，乌梅苟合，弃将军府脸面不顾的女儿。今日回去，我便开宗祠把你除名，往后你便和将军府毫无关系。爹，我也是你的女儿啊，你为何要对我这么狠心？我只是努力争取和心爱的人在一起，我有什么错？侯爷厌弃宋昭宁是他无能，凭什么所有好事都要让给宋昭宁？好，成全你的努力，以后你不再是将军府的人，好自为之。来人，把大小姐的嫁妆全部抬回去。不，这些是我的嫁妆，不许动！抢了昭宁的婚事，还想抢嫁妆，做什么梦呢？这些都是将军府给嫡女准备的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要嫁妆，问你姨娘去拿。慢着！今日你们敢把嫁妆抬走，便是违抗圣旨。宋昭宁侯府和将军府是皇上赐婚，婉婉是我八抬大轿娶进门的，便是正妻。可我也没说不娶你。今日你们若走了，抗旨不遵的人可就是将军府了。皇上赐婚是让将军府嫡女为妻，是你侯府欺人太甚，竟还敢倒打一耙！那我让宋昭宁做平妻不就行了？平妻，说好听点是妻，实际上就是高级一点的妾。话挑不出错，可谁都看得出来，这是在打将军府的脸。姐姐，我当不成将军府的小姐没事，往后进了侯府，你可得喊我一声姐姐了。你的这些嫁妆，便当是孝敬我这个正妻了，全都抬进我的库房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将军夫人，我们侯府处理私事，你非要往上凑，磕碰了哪里，也只能怪你自己活该喽。狗男女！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往后侯爷便是你的天，还不过来跪拜我和婉婉？圣旨到！圣旨到！头节旨。这不是那个谢燕之、大理寺卿？时间来得刚刚好，居然是他。谢燕之，听说他一跃而上，成了天子宠臣。谢大人，这圣旨是你所求，便由你宣读吧。侯府接旨，奉圣上旨意，广平侯罔顾赐婚圣意，与宋楚婉合谋，李代投江后偷换婚事，现解除将军府和广平侯府婚事，褫夺广平侯侯爵之位，贬为庶民。宋楚婉欺上瞒下，不孝不义，赐婚于沈林州为贱妾，终身不得台位。将军府嫡女宋昭宁贤淑恭敬，重情重义，现赐婚大理寺卿谢燕之为正妻，有钦天监，则即日完婚。钦此。沈林州，接旨吧。这曾经甲骨之身出身的谢燕之，如今竟然一跃而上，成了天子宠臣，还是三品的大理寺卿。你看那个风头无量的将军府东窗快婿，却转眼间成了一无所有的庶民。不可能！皇上怎么可能夺了我侯爵之位？侯爵之位！你敢假传圣旨？你是想死吗？死吗？
单灵州，你现在是一介庶民，敢对朝廷大臣动手，我看想死的是你吧？公公，我要见皇上，其中有误会，我没有违抗圣旨，我会去宋昭宁的。得了吧，娶宋大小姐当你侯府的妾吗？宋大小姐的身份，便是做人上人都舍得嫁给你，已经是你侯府祖上积德换来的运气，你却不知珍惜，还想让她做妾，当众羞辱将军府。我收拾你收拾谁？哼！你要明白，不是因为有侯府才能娶宋大小姐，而是她愿意嫁给你，侯府才能光宗耀祖。像你这个没眼力见又蠢不自知的人，活该侯府会在你手里。愚不可及。走。夫君，我不要当奸妾，你答应我的，要让我做正妻，这辈子只爱我一人。都是因为你这不要脸的贱人，是你勾引了我儿子，他才会失心疯了，放弃昭宁，好好的抵你不要，娶你这个怂狐狸精。现在好了，我儿子侯爵之位没了，侯府也没了，你竟然还只想着正妻之位，你这个脚家的祸根，你给我滚！我就是拼了这条老命，也不会让你进我沈家的门。母亲，我不会放弃婉婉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会成亲是全京城的人知道的。你现在赶他出血，是要他的命啊！他现在不滚，才是要了我的命。都是这个下贱的狐狸精害惨了我们侯府。你现在要是继续袒护，我就血溅当场。今日有他没我，你是想看着你母亲死在你眼前吗？你不能丢下我。我肚子里已经有了你的骨肉。当真吗？已经月余了，大夫说是个男孩。母亲，你有孙子了，这是我的第一个孩子，婉婉是咱们家的功臣，您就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接纳他吧。宋昭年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方才唆使下人推撞我母亲，逼我磕头。你说我要干什么？宋昭年，你要干什么？念你有孕在身，就磕50个头，张嘴30下吧。你不能这么对我！宋昭宁，你有些冲我了，不准伤害婉婉！你以为你逃得了吗？磕100个头，张嘴100下。这是我母亲留下的传家宝，是要留给未来儿媳的，你别嫌弃，暂且留作信物，我会尽快筹备好聘礼上门，你等我。只怕整个京城都找不出这么好的人，他竟还怕我嫌弃。你不是早就与宋楚婉定了亲，这玉髓为何没有给他？自然是留给你的，我想娶的一直是你。我想娶的一直是你，可我自知高攀不起，将军府许我二小姐时，我便知道她和沈灵州有来往。你知道？那你还如约来娶？因为我猜她会换嫁，也料到你会答应嫁给我。难怪说考状元就考上了，还让皇上破格提拔为大理寺卿，这男人竟算无一策。
果然无奸路上。我全部算计，就是用来娶你。如果你喜欢我，做到丞相这位，我也可以。你回去吧，我等你就是。好，你等我。大小姐，你是被侯府退了亲吧？我就说我女儿才是金凤凰，你还非要去自取其辱，被侯府扫地出门的滋味儿怎么样啊？侯夫人的位置何该是我女儿的？往后我就是广平侯的岳母了，你要对我放尊重些。以后你的闺房也要留给我女儿，她日后回门要住。广平侯府现在都没了，你女儿倒是如愿嫁给沈灵州了，就搂着那个庶民过一辈子吧。哎，不可能，我女儿是侯府正妻，当家主母。我知道了，是你嫉妒她。爱信不信？好你个宋昭宁，你给我等着！我与谢燕之的婚事定下是2个月后，长公主特意邀请了我参加琼花宴，在长公主府却不想撞见了沈灵州。也不知沈灵州用了什么手段，竟然混进了长公主府。赵宁，这些日子你过得可好？沈灵州，我过得怎么样，和你没半点关系。不想我叫人丢你出去，就赶紧离开。赵宁，是我错了，曾经我是被宋楚婉伪装的文人小姨骗了。他勾引我，也不是真心爱慕我，只是为了坐上侯府夫人的位置。他那样自私自利、贪慕虚荣的女人，根本不能与你相提并论。自打你离开那日起，我就食不知味，夜不能寐。我才知道，我心里最爱的人一直都是你。没有你，我过的像没有灵魂的提线木偶。我想过了，只要你回头，我不嫌弃你和谢之定了亲，正妻之位还是留给你。我想过了，只要你回头，我不嫌弃你和谢之定了亲，正妻之位还是留给你。哼，我嫁给你，宋楚婉怎么办？他不过一个玩意，给你贴鞋都不配。我府中养一个贱妾的吃食还是有的，丝毫影响不到你正妻之位。说到底，解语花样，荣华富贵也舍不得。沈灵州啊，沈灵州，你的自私让我再度为自己曾经的眼瞎后悔。沈公子的脸皮要是拿来砌城墙，定是什么刀枪都砍不穿。你是侯爷时，我家小姐尚且看不上，现在你一个二手的庶民，还笑想我家小姐下嫁，怎么不美死你？你一个丫鬟，敢蹬鼻子上脸！宋昭宁，你要是不嫁给我，明日我便出去宣扬，你早就被我破了身子了。我看你个破烂货，现值还要不要？沈少爷，嘴巴这么臭，我帮你洗洗干净啊。把人丢出去，真是晦气，脏了我一池的荷花。抱歉了，昭宁，是我御下不严，让他混了进来。没事的，长公主。来，哎呀，干！快看！
这不是快看啊，那是什么人？好像是那个被贬庶民的侯爷，他怎么在这儿？我送你回去吧。不必了，有马车。我一定要送你到家，我才放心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少爷，有人挡了路，是个孕妇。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。有人便绕道，先送宋小姐回将军府。少爷，挡路的是沈家的妾室，宋二小姐。我要见谢燕之。挡路的是沈家的妾室，宋二小姐。这宋楚婉和沈灵洲不愧是一路货色，前脚沈灵洲在我这里虚情假意玩，后脚宋楚婉就来诉相思。谢少爷。放心，交给我。谢少爷。宋小姐有话直说，我还有要事。我知道，你定然是不会原谅我的。我今日来便是想告诉你，我是有苦衷的。成亲那日是姐姐，她不想嫁给沈灵洲，给我下了药，强逼我换了花轿。等我醒来时，已经被沈灵洲辱了清白。我本想一死了之，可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你被宋昭宁恶毒的假面欺骗，娶了一个蛇蝎毒妇进门，这样我便是死了都不能安生。我心中一直爱慕的人都是你，想嫁的男子也是你，我自知无脸面对你，更不敢奢望还能嫁给你，只希望你余生幸福。这宋楚婉的演技真是了得，在将军府时便是靠这一手骗过不少人。我这一招打遍天下无敌手，就不信你不心软。怎么回事？他怎么不说话？宋二小姐，你是说新婚宴沈灵洲撩你亲吧？哼，可你这肚子可不是新婚宴乳的出来的。贱人！贱人，老子对你不好吗？你竟然背着我出来勾引男人！我没有，夫君，你听我解释。我这一身狼狈，被送长公主府丢出了，遭受所有人耻笑的羞辱，让我再也抬不起头。这一切都是因为我娶了你这个贱人开始的。这样子，我打死你！都是因为你，我的侯府没了，叫你不要我了。你竟然还敢背叛我！我打死你这个水性杨花的贱人！太过分了，快管管啊！死了！死了！你去找大夫。是大人。宋小姐，你别下车脏了眼，我送你回将军府。好。将军，救救我！我没想杀他呀！放开我！我是侯爷！赵宁，救救我！听说了吗？就是这家的人，当街打死了妾室。当然听说了，人已经被关进了大牢，要不了多久，恐怕就要死了。我再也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
醒醒，吃饭了。我不敢了，我不敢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疯子一个！有毒啊！系疑犯赵姨娘买通狱卒，下毒毒死犯人沈林洲，因知晓死罪难逃，便悬梁自尽。给我等着！你好大的胆子！大小姐，你是被侯府退了亲吧？我就说我女儿才是金凤凰。哎呦，恭喜恭喜啊！恭喜恭喜！只要你早生贵子，一直在哪怕白头。恭喜恭喜！一个月后，我和谢燕之在圣上的主持下完婚。难走，将军府的门楣，我来为你守候。你等我婚礼红收，这一生别无所求。这一生别无所求。婚后，我们育有一子一女。谢燕之待我10年如一日，这一世余生与我皆坦途。